羊腿。话不多说，走。今天带你们去景区，给烧烤摊老板的手机扣留。好像应该就是这附近了。修个手机还能顺便来景区玩，让我看看是屏幕前哪个打工人羡慕。是不是他叫的手机维修啊？没错，就是他。这是在烤我的羊腿吗？看到你的车嘞，很显眼哎。不错哦，大老远就闻到你的烤羊腿了，很香哎。手机修好是不是有羊腿吃啊？修得好就羊腿吃，修不好就菜轱辘。我是个狠人啊！先上车聊吧，老板。我是你的老粉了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我是你的老粉了。我在看那些酷龙的视频，我这个手机是64个 G 的，太难了，根本不够用。看一下。那你现在要扩到多大呀？给我扩到1个 G 吧，最大的。这个12迷你它这个型号最大只能支持512G，要么我给你扩到512G。我太难了，也行，也够用了。来看一下粉丝的手机，现在是64G 的。我这个手机啊，平时要帮一些小姐姐啊拍照片啊，拍视频啊，所以说这个手机根本不够用。你是在羡慕我吧？搞错了，再来。但是手机扩容需要拆主板，拆过跟没拆过它是有点差别的，这个你知道吗？这个我了解过的，我都是你的老粉，相信你的手艺。那我现在开始维修啦。行，你慢慢修吧。哎，老板你去哪啊？你不看到我修吗？相信你的手艺，我那边过来，我先去拿，等会再来找你啊。那我也先忙了，赶紧修完吃羊腿。老板心真大，还好碰上的是我，不然哐几分钟，这手机零件都不知道被换走几个。虽然大多数维修师傅都很诚实，但难免有些个道德素质漏网之鱼。哎，又是替粉丝们瞎操心的一天。这修的怎么样了？太好了，已经要端硬盘了。现在把羊肉放下。哦，谢谢。老板太热情了，难怪生意这么好，我得跟他多学学。这修的怎么样了？您再刷新了，马上就好了。羊腿也快好了。这位老板应该是过来催进度的，还好我修得快。手机现在已经扩完容了，已经成功显示256G 了。走，我们吃羊腿去。老板，你的手机修好了。哦，这羊腿烤好了。这老板太热情了，一个人啃那么大一个羊腿，啃不完能打包吗？哇，好香啊！手机修了赚到钱了，还能免费啃个羊腿，不错哦。这一趟来的真值。你希望阿志下次给谁维修？把你的想法留在评论区，期待某天能与你相见。